俺是陈明人，俺唔是客家人。我原先是教国台语，然后现在因为机缘巧合，今年呢接了新一班。在我教唱的过程里面，我也是教学相长。那有一些客家的朋友就帮我做发音咬字，那我当然也有去做认证啊，我是有认证中高级通过的哈。然后跟同学这样子长久下来，真的会发现客家歌、客家文化真的是源远流长，有很多要学习的。你今不应哎，我高创的两首歌，天数是英雄客，天数是南沙有情人。好。我们今天要教2首歌，第一首是《异乡客》，英雄客。廖树国是林子渊老师最早的词曲是他创作。现在呢，我们今天唱的是胡全雄老师改编的和声。那胡老师在前面多加了这个唐诗在这里。我现在先念一遍，来：床前明月光。床前明月光，疑是地上霜。疑是天上霜。举头望明月，低头望明月。低头思故乡。低头思故乡。好，现在进入歌词。水系故乡甜，山系故乡强。浪家天涯游子心，难忘故乡情。日系故乡明，人系故乡情。异乡作客有几年，少忆故乡人。其实这个歌，我们看字面就可以知道，水是故乡的最甜，山是故乡的最绿。然后由此就是外面在远游的他常常思念故乡的情。月亮呢是故乡的最圆，人故乡的最亲。所以呢，异乡做客，因为像现在我们的北漂啦很多哈，异乡做客有几年，常常在思念故乡的人，就字面上也很清楚。接下来我们要唱副歌，接下来这一段，我们现在一起把歌词念一遍。为了穷穷的理想，为了拍发的人样，爱爱奋发图强，爱爱埋头苦干，期望做人业，功成名就，功成名就，衣锦还乡，几时回故乡？我现在请罗班长稍微解释一下歌词。为了穷穷的理想，那你每3年出门打拼，都是为了想要赚钱，想要为了我的理想，穷穷的理想，还有为到不开拍发的人样。我的老娘，我的老爸年纪都很大了，我要出来赚钱啊！爱爱奋发图强，也不是讲一定出门了后，一定想要奋发图强去打拼嘛啊！爱爱埋头苦干。也是一样，我出门了，去外面打拼我的事业的时候，我一定是奋发图强，埋头苦干。希望做人业，当然希望最后人业是创作台前了，莫讲我等到20年，然后按落的橡树唔多样传前种的，希望做人业，所以有个功成名就，任是做咧大拼起来，钱也创作咧，名声也创作同好诶。是衣锦还乡啦，吼！那你将伊创作台前了，做到上海本爱个状况个人欢喜，让让为爱欢喜，最尾几时回故乡？但是等爱赚钱的时节，等爱有名的时节，功成名就的时节，回故乡，想问大家。今天的第2首歌是《难舍有情人》，
这首歌我们刚刚已经讲过了，是广东山歌，由吴全雄老师改编成《难舍有情人》。我现在先把歌词念一次：紅梅撩到二三更，躺到幾題坐下鏡，打開窗門看神雕，樣板冤孽莫冤講。我们现在请罗班长稍微解释一下。南沙有情人一首歌的哈，改编过的哈，广东山歌改编过遐南沙。所谓有情人，有情人就是男生跟女生谈恋爱嘛，对不对啊？谈恋爱的时候，同爱撩到你两三更那些，不是就从来撩到迄老细汉妹约会啊，不是就撩到两三更，还很热情，对不对啊？糖豆给凯出发港，一般鸡蹄是5斤才会鸡蹄，对不对？但是2、3斤也有鸡蹄的时候。糖豆给凯出发港，那这个恋爱的时候呢，一定会说哇，怎么时间过得那么快？我心情当然就是出发港的啊。大开窗门看神雕，我把窗户打开来，看看外面月亮旁边的星星，看神雕，这看今天天气很好，看神雕。因为闰月无闰港，闰月没有闰庚。无闰港用板闰月无闰港，这个比例的非常好。当两个人在热恋的时候哈，我好想多一个晚上。时间一直希望延长一下，可是鸡蹄的声音一来的时候，我心里面就会抓港。所谓的抓港，就是说我两个人就要分手了。打开外面的窗户，看看外面的神雕啊，在万叹啊，在那怨叹说为什么？有闰月没有闰庚，把时间再给我一点时间，我两个人可以在一起多长一点时间。第二段歌词是由女生唱，松茸松到5里田，松了5里难撒情，再送5里情难撒，10分难撒有情人。我们现在一样，请罗班长稍微解释一下。谢谢老师。松茸松到5里田，头先我们讲过的，上一段歌词我们有写说，为何闰月无闰港？那当然就是两个人在热恋，两个人在相爱在一起的时间非常的短，那时间到了就非要分手不可，所以女朋友呢松茸。拢就是我们男生嘛，对不对啊？松到5里田，松料以前乡下没有像现在都市这么有方便，有捷运啦，有公车很快，乡下都是用走路的，所以慢慢的走路，松到5里田，再送5里难撒情，你送男朋友送到5里外了，两个人还是难舍难分啊！再送5里情难撒，这个是跟刚才的5里以后呢，再送5里，还是难舍难分嘛。10分难撒有情人，最终两个人还是要分手，所以追梅呢，喊呢依依不舍的，还是要分手。所以10分难撒有情人，老板底下来狗命。一模一样啊！谢谢。好，我们谢谢罗班长。罗班长，我们跟这样的解释。好，我们等一下要来示范这2首歌。我们现在要示范唱的歌曲是《异乡客》伊炯哈我请罗主任跟李玉珍来示范唱，这是男女合唱的部分。好，准备了哈。2、3，来。从前明月光，疑是地匆匆。低头望明月，抬头思故乡。男生来。对故乡家，女生。3天故乡乡。
我们接下来要唱《南萨有情引》，我请罗班长跟秀玉为我们示范演唱。好，谢谢两位的示范演唱。等一下，我接着要来教唱。好，我们这样子一遍把它唱歌。那现在要来唱歌词的时候大家要很清楚抓到字音，好不好？那从头一样4个小节，我们就开始进入前导的那个从前你一拱，从前你一拱。你四低松手要一起来1、2，第一句一起来。从前你一拱，你四低松手。来，收来。低头望明月，抬头思故乡。好，节奏重新来，收来。水在故乡调。兄弟理想，为了发给家乡，来风华度飘，埋头苦歌，希望做英雄，生两秋。1、2、3，最后
现在要来唱《南沙有情人》，一样是男女对唱的歌曲哈。好，前奏哦，来。男生先来。我要懂一生感恩。有
有情意，十分难晒。有啊有情意，啊有情意，难晒。